同学大家好，我们是三剑客。今天我们要为大家表演的是《大梦想家》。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，一次一次想穿梭旧时光。雨再大也总要回家，被淋湿的鞋晒干再出发，轻松的步伐被泥土冲刷，力量无限放大。我们奔向是大楼，为心事烦恼，谷歌和世界赛跑，未来的最佳男主角，准备的最好，带着光，带我飞翔，伴奏风的速度在耳边呼啸远方。一个一个梦飞出了天窗，一次一次想穿梭旧时光，穿上竹蜻蜓张开了翅膀，飞到任何想要去的地方。一个一个梦写在日记上，一点一点靠近诺贝尔奖。